利未记第21章祭司圣洁的条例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，你说给亚伦子孙作祭司的，祭司不可为民中的死人沾染自己，除非为他骨肉之亲的父母、儿女、兄弟和未曾出嫁作主女的姊妹才可以沾染自己。祭司既在民中为首，就不可重续沾染自己，不可使头光秃，不可剃除胡须的周围，亦都不可用刀划身，要归神为圣，不可亵渎神的名，因为耶和华的火祭就是神的食物，是他们献的，所以他们要成为圣。不可娶妓女或被污的女人为妻，亦都不可娶被休的妇人为妻，因为祭司是归神为圣，所以你要使他成圣，因为他奉献你神的食物，你要以他为圣，因为我使你们成圣的耶和华是圣的。祭司的女儿如果行淫欲活自己，就欲活了父亲，必用火将她焚烧。在弟兄中作大祭司，头上倒了膏油，又承接圣职，穿着圣衣的，不可蓬头散发，也都不可撕裂衣服，不可挨近死尸，也都不可为父母沾染自己，不可出圣所，也都不可亵渎神的圣所，因为神膏油的冠冕在他的头上，我是耶和华。他要娶处女为妻，寡妇或者是被休的妇人，或者是被污为妓的女人都不可娶，只可娶本民中的处女为妻，不可在民中欲活他的儿女，因为我是叫他成圣的耶和华。耶和华对摩西说，你说给亚伦知，你世世代代的后裔，凡有残疾的都不可近前来献他神的食物，因为凡有残疾的，无论是瞎眼的、负腿的、塌鼻子的、肢体有余的、折脚折手的、驼背的、矮矬的、眼睛有毛病的、长癣的、长戒的，或者是损坏神子的，都不可近前来。祭司亚伦的后裔，凡有残疾的都不可近前来，将火祭献给耶和华。他有残疾，不可近前来献神的食物。神的食物无论是圣的、至圣的，他都可以吃，但是不可进到幔子前，也都不可就近坛前，因为他有残疾，免得亵渎我的圣所，我是叫他成圣的耶和华。于是摩西晓谕亚伦和亚伦的子孙，并以色列众人。